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又来到了大潘这里啊，开了咱们的18路来的大潘二手车，老朋友都应该知道，他是我好朋友。因为我们家那个停车位比较紧张啊，车停不下来了，所以说我的一台之前那台江淮瑞风和那个蔡哥的那个战旗啊，就暂时停在大潘这里，因为他卖二手车的嘛，所以说他这里位置比较大。蔡哥呢也是委托我过来帮他看一下车。他说上次车从那个昆明运回来以后啊，就一直没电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是他们没操作好呢，还是说是什么样一个情况？说车子一直发不起来，说前面2个电池一直都没电，然后启动马达也没反应。然后我的江淮呢也是停了很久了，我也想过来看一眼，然后不行的话就给他把车先去年审掉，因为我很久没年审了这个车，反正也不开，一直丢在这里。反正大潘嘛也是好兄弟，这个地方他一直在卖一些二手车，而且生意做得越来越大了。然后我们的车呢也借他的场地来停一下车。现在咱们先去看一下蔡哥的车什么情况。你看这2个停车位就是停我的车和蔡哥的车了。这辆车是蔡哥的车，不是我的车。我的车是停在自己家门口的。然后这辆就是我以前的那个江淮。你看停太久了，这些腻子都崩了啊，油漆都掉了。然后后杠上次西藏回来以后，后杠这个塑料裂掉了，这个螺丝就一直都没装啊。这不是撞了，就是后杠太颠了，那个塑料上螺丝那个卡子里直接掉了。这是咱们的瑞风，很多朋友问我这个瑞风在哪里，瑞风一直都在啊，我只不过是没时间来收拾它。我现在空了嘛，我想把那个车也稍微收拾一下，也脱审了，顺便去把年审弄一下，这个大潘就可以搞定了。看到没有，这个车停了多久啊？地上的沙子就能证明。哎呀，这个转向灯也碎了，这些全都是上次那个西藏的时候回来的时候出现的一些状态啊，就一直没有弄过。上面的太阳能软板是之前就已经拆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啥呀？本地大学生兼职上门。哎呀，这个车子应该是电瓶也是停太久报废了，因为上次我是这样的，这个车一直停在我家那里，然后我自己的战旗弄完以后呢，因为我不是要出门去西藏嘛，所以说这辆车我就放到大潘这里来了，在他这里至少还有个人看着。然后蔡哥的车呢是之前在昆明弄好以后呢，他就带着家人去广西那边去旅游了啊，大家都知道，包括过年都在广西。然后他知道我回来以后呢，他也就是把车子他也懒得去开了，直接从那个昆明找了一台那个大板车，然后跟着大板车就回来了。因为算了一下啊，他这样的成本呢比那个自己开车回来的成本还要低。蔡哥这辆车我说实话到现在我都没有开过，因为我出发的时候，因为蔡哥后来不是就不跟我一起从那个昆明出发去西藏了嘛，所以说我出发的时候车子我都没有试乘试驾过。我的车弄完，他既然不走了嘛，我的车弄完我就直接出发了，当时是这么一个情况。现在呢，车子后来早就弄好了，弄好以后嘛，蔡哥又带着家人就是去那个广西了嘛，去广西过年去了，所以说他也就没怎么开吧。具体后来我就不清楚情况了。你看轮胎都是崭新的啊。今天咱们就是过来弄这2台车，先看一下蔡哥的车。这个铁将军也没用了，因为蔡哥跟我说，好像是他委托他们把那个电瓶拆了吧，应该是。啊，蔡哥的车，他自己蔡哥已经从那个上海，他回上海了，他已经来过1次了，来过2次了吧，应该。他自己把那个车里面的很多东西，怕放在这里，到时候弄丢了或者坏掉了，所以说他就带回上海去了。车子基本上就是一个普通的状态，就是没有冰箱啊什么东西，他那些东西他都带回家了先。我先把机盖打开，机盖打开了啊！哎呀，这个发动机舱还是刚刚做完的样子，比较新。哦，你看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
这个中冷器的这个杆子看到没有？跟我那台车是一模一样的。你看这边，这里还有一根断掉了啊。就是说这个中冷器的固定啊，它用这种方式固定是不对的。我当时这个车，我至少还坚持到了那个在哪？坚持到了去丙察假印的时候，这个支架断掉了。大家还有没有印象？蔡哥这台车你看，一根、两根、三根全断了。那总共就是做了3根嘛，3根全断了已经。这个还是需要到时候拿那个不锈钢的，用氩弧焊，它应该是没有焊接是吧？给它处理一下，到时候。然后蔡哥跟我说，他们已经把电瓶拔掉了，看到没有？电瓶拔掉了，怕亏电。但是我说你既然已经亏电了，你要先把电弄上去。蔡哥他就是问我这个东西是干嘛的？这是负极，这是负极，负极的铜鼻子应该是接这里的，看到没有？当时应该是这个铜鼻子没压好，这个重新压一下就好了。因为这个车到后来因为我是已经去西藏了嘛，所以说我就没有看这个地方，把它拆了，重新用个铜鼻子接一下就好了。这是一个加强的车身搭铁线啊，它其实已经有车身搭铁了，它是往里面去的，里面那个电瓶也有搭铁，然后这根也是搭铁的，看到没有？搭到这里的，它本身就已经有搭铁了，这个就是为了它的那个搭铁会更好一点，加装了一个东西，加装了一根线，但是可能是当时那个铜鼻子没有做好，掉了，咱也不知道这个车经历了啥。那现在第一步，我先把它那个正负极接起来，接起来以后看看是不是像蔡哥他们说的，包括大潘这边，包括蔡哥这边，然后好多人都是发不起来，说是没电。先把这个电瓶砖头带回去。它其实不需要拆这个砖头的，因为它有这个，看到没有？但是我特意帮蔡哥买的这个，就是它长时间停的话，它把这个旋开就行了，可以断电的。可能他们不会使用吧。这个是正极，现在临时搭一下啊。正负极搭上了。这个应该是铁将军，这个应该是蔡哥的钥匙。好，完全没反应，看到没有？完全没反应。哎呀，双电瓶隔离器，它后面的电池还有47%，双电瓶隔离器已经连通了。还是没反应，应该是亏电亏得太厉害了。我拿万用表来量一下，这个出门在外必须要带个那个万用表啊。负极，这是负极，这是正极。我靠，1.8伏，拿掉，扎上去。1.78伏，兄弟们，1.78伏，这是不是我的表坏了呀？这也锁紧了呀，咱们搭这里。1.68伏，测了好几遍啊，1.67伏，这是不是我的表坏了呀？这太久没修车了，咱们来测一下它的锂电池，因为我刚才看它的锂电池。是还有47%的电啊，正极负极，这个单手操作有点难。13.04伏，没毛病啊，表没问题啊。兄弟们，这就是
典型的电池饿死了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电池也是2块，这里1块，然后车里面还有1块，2块电池跟我的配置是一样的。但是因为太长时间没有开车了，然后也一直没有给它充电，而且这个电瓶钻头呢，也是到了浙江东阳以后，就前2天运过来以后才把它断掉的。长时间没开车，然后一直是断电的状态，慢慢电放光了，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电池饿死了啊。但是蔡哥这个电池呢，它不是新电池。因为我的是当时2块都是用的新电池嘛，它的电池是旧的，在车上拆下来的以前，它当时为了省点钱嘛，所以说这个电池本身的老化也是有一定的原因的。但是如果正常行驶、正常充放电的话，应该不至于导致电池饿死。电池彻底没电了，我现在去把那个双电片隔离器打开，因为后面电池是有电的，我看能不能把这个电给它输过去。按3秒，啪的一声响。但是像这种电瓶亏电亏得太厉害的话，应该是也不行了。操，1.5亿伏。我再看看什么情况。这个线也是松的。这是个负极线，我扳手也没带啊。大盘这里也没什么工具，刚才这些空开全是光的。还是一模一样，1.46伏。大家伙看到没有？这边是后面的电瓶过来的电啊，我量这里12.44伏，也就是说后面的锂电池是有电输入过来的。输过来以后呢，哦哟，我看到原因了，看到没有？保险跳掉了，这里保险要把这个保险换掉，但是这个保险我不知道蔡哥放哪里了呀。兄弟们，原因查到了啊！时光如逝，岁月如梭。其实我是这么想的，它再怎么样，后面锂电池有电，我只需要把锂电池的电连通过来，连通过来以后，然后让它稍微充一会儿电，我至少把发动机先发动起来，我可以顺便量一下它的发电机在不在发电，这样的话我就能够把它的车弄起来了。因为这个后面的锂电池的电量是足够这个让发动机发起来的。但是呢，我刚才看了啊，后面锂电池我一直把电通过来，但是它没有办法到电瓶。就是这个保险烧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肯定是之前有哪个地方短路了，所以说导致保险烧掉了。这个因为又经历了拖车、运车，他自己找的拖车全都是他自己找的。他上次找了以后呢，也是一塌糊涂啊！一会儿要让他多加这个钱，一会儿让他多那个钱。所以说，哎呀，这是坑那些不懂车的人嘛。说白了。我现在先打个电话给蔡哥，问他一下他这个保险放哪里，有没有印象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只能够把这边直接接过来了。之前他们弄了半天，没有一个人知道原因的。我到现在打开车门到现在还不到3分钟啊，差不多就知道原因了。保险跳掉以后呢，就算后面的太阳能再充电，因为像我的车大家都看到，我一直是99%，而蔡哥的车他太阳能充电没有那么好。你看东阳就是天天阴雨天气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虽然说太阳能板是新的，但是它的太阳能控制器是比较便宜的那种，不像我那个是比较大的啊。然后呢，像那个什么，像那个保险又跳掉了，等于说它后面的电瓶怎么样都不能把电传输到前面来，应该是他们安装配件的时候不小心搭铁了，导致保险跳掉了，但是他们没发现。卖二手车的肯定有个扳手的。哎呀，又下雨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刚刚才过来，真的是总共10分钟都不到，就打个招呼我就开始弄车了。又下雨了，天天下雨啊！抓紧时间，先打蔡哥电话也不接，哎呀，都是在睡觉啊！现在是早上，已经快10点了。我就不等他了，直接把这个挪过来，到时候我回家里面找一下这个保险，我应该有的，到时候给他一个。
我先直接把它连过来。这个是前面绞盘的线，咱就不管它了，直接搭过去。一搭过去，马上那边水泵开始工作了，也就证明他们之前是水泵是没有关的。哎呀，所以说，你看，转向灯也开始亮了，听到没有？这个水泵开始工作了。这个水泵正常是不应该工作的，应该它是有开关控制的。先不管了，先发一下。好，打码了，有反应了，让它充好电啊，让它充好电。这个双闪灯，它是把双灯打开了吗？哦，它把双灯打开了。好，现在就是什么都不管了，让它自己充好电。我相信我肯定能把它发动起来的。现在雨太大了，咱们先避一下雨。我已经不需要看机盖里面了啊，机盖里面看了已经没有意思了，因为就是那个保险的问题，保险的问题导致了后面锂电池的电没有办法给前面。因为正常像我们的车啊，太阳能板它一直充电一直充电，当它电压高于前面电瓶的电压的时候，它会自然把后面的电瓶的电过高的电压给前面充电，然后使用的话先使用后面，然后它如果用到前面的电瓶电压太过低了，低于后面电瓶电压的时候，它就会断开跟前面电瓶电压。但是问题是，它现在是前面的那个保险跳掉了。那个保险是个联通后面的一个主保险啊。哎呀，门又锁住了，要开一下解锁键。刚才我发现它的这个负极，你看很松，也顺便帮它紧一下吧。朋友们，我跟你们说，正常如果你们这个毛病去修理厂去修的话啊，我只说正常的啊，因为反正我现在也不靠修车吃饭。他们正常的话，差不多收你个大几百块钱，1000块钱，应该没毛病吧？因为很简单，这个东西就是一说就是你车辆发电机不工作了，他都先不检查，直接先说你车的发电机坏了，让你更换一个发电机，这是正常的修理厂的套路啊。他这把钥匙也不行，他这个经常会上锁，你看他又上锁了。钥匙我还是拿在身上。你看一会儿雨就下这么大，然后刚才我来的时候我还发现了一个问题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是蔡哥自己弄的啊，他直接把那个太阳能板的这根线给它夹在这里了。你看都夹住了，这个门也打不开。可能要从里面开吧，这个先不管它了。像这种都是使用者不正常使用的一些安全隐患啊。那有些朋友可能会说，我怎么不把这个线固定一下？没有办法固定，因为这个线就是要塞在那个里面的。它那个因为要伸缩了嘛，要伸缩了，它必须是个软的状态，不能够说把它锁紧的状态。而且这些你看到没有，100%是有人拆过的，这个不用说，这个车100%是有人拆过的。因为这个东西的线是我接的，我知道，它那个帽子都已经拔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帽子你知道人工旋下来的，它自己坏是坏不了的。而且你看这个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升料带不会长，导致了这个状态。升料带会长的人，他是不可能让这个水龙头变成这个状态的。其他的倒还好。就是怎么说呢？你如果是完全零基础的小白，那你遇到这种情况确实是很麻烦啊。但是你看，像懂车的人，你别说我懂不懂车吧，正常一个修理工，如果是这台车是他们自己改的，差不多原理都是一样的，他简单看一下就能知道是什么问题了，只是看他载不载人而已。现在应该电还是不够的，因为启动的电压还是蛮高的，这是柴油车。
看到没有？有打马达的迹象，但是没有电，要继续供电给它。最好是有个，它这个经常要去摁它一下，否则它这个电供不过去，知道吧？最好是能够有个充电器，啊？是那个问题吧？是啊，现在已经有打马达的反应了嘛？但是我需要用电给它充电。现在又下雨，又没这么长的线。你看大潘，电瓶打不着吧？大潘现在是潘老板。等一下，我继续让它先充会儿，我先把它发起来再说。它那个，因为它前面的电压太低了，它一会儿就会断掉，一会儿就会断掉。电已经过去了，转速不够。柴油机需要有高转速才能够那个，而且它电瓶的电亏的太多了。